去来受水旱病啊，黄旱痢病。26介绍这个他的解释是说啊，痰饮、湿饮、肃慎精瘦，就是素的时候，这个素就是平素的时候是一个胖子，现在是越来越瘦啊。那么回走长水流斜下，唾饮、悬饮，肺有关的是吧？水归四肢，当汗不汗，身体四肢的它四肢发展的汗也有。再下来就是下，咳逆以息，短期不得卧，其形如肿的为止。还是那句话，这是代的文字，甚这个应该是中古、上古的，或者就中古的，它的的这个是完较模糊，微的肯定没有科学语言更多的科学的知识对的这些，就好像最近时到的一些患者或的好几个至少相关现在的一些节的现代医学的分级，它可以给4级讲了，给你打个5倍的或了穿刺线。那么跟今天说的这个隐病痰是有，但是还是那个时候的它本身就相对模糊，的不是那么精确的，这个为前提。到这些情况治疗上肯定是到的这个，它肯定它的水的代谢痰的这个生成，让它消失化这个痰，化这个液。但是这个东西能不能更精确的去更精确的去讨论它，觉得是可以的。慢慢的，中医的这个掌握了这些，去吸收所有的科学问题的。很多人说非要说这个要还原这个上古的状态，觉得它在我们已有的科学技术疗的所有的新的这个知识的发展为前提情况下，我们要去回溯上古的疗的追溯这个本的这个，刚才说了调这些病本源是什么？本源还是要依靠人的。我们之所以这个生老病死我们还能有所把控，实际上这个是因为它的治愈厉害。不管你是手术、放疗、化疗，还是不手术的保守的治疗，中医的，那么都是以这个身体它还有能够自我调节的能力，这个是前提。会有了这个前提，那么我们才有折腾一下放疗、化疗或者手术。那如果没有这个前提，已经身体身体已经是比较虚弱的状态了，那这个时候要考虑代价呀。我相信现在即使是现代医学的是偏向中医的工作者，他也来慢慢的认识到这个问题，身体的综合因素，说你的还厚不厚啊，你的体格还能不能扛得住，这个为前提。感而发那第1条27他就讲2条了他说水在心脏，
心下兼阻气。在肺的话就水在脾就少气生重，在肝则结下支，支满就像拿个棍儿起来撑起来，然后涕则胁痛，这个时候水在肾，那么下悸，还是说的告诉你的一些表现啊，在中医的这种最原始的，但是到今天来看，它也有它的价值，它也是在顺应我们身体的自我康复的这个前提下，不管是吃药还是不吃药，不管是食疗、疗法这几个我就重放在了心理咨询这个。我认为，如果他已经是身体可以说是没有底子，那我也就会劝他，可不可以考虑就先把身体调一调，再去做啊你想做的选择，肯定是患者或者患者的家属来介绍一些方案给他。当然，如果作为我们如果就，当然现在是有派叫循证医学派，证医学加统计学派的这么一派西医的这个现代医学的是正的接受想法，但是更多的时候还是要回归本源，是还真不是回去搞认为的性啊旧的。其实现在医学是在进步的，西医一起在促进，但是当然这不如人意。看你我们国家的航天事业发展到现在，是天上的这个神舟15、16号，好的应该阿拉要回啊，在人类的发展的这个天的这个，那么同样在中国我们发展航天，当然载人这个过程我们没出过，我们在发展这个卫星啊航事业的过程也有很多的教训对的啊，重大的发射问题，这些都是客观实在的东西。所以说其实这个医学的发展也一样会有28条，心下流饮，认为其人必肺寒冷如长大，这条就是这前是前几天喝酒啊熬夜啊胸闷啊就感觉胸心口发紧，其实对应的按一下他后背的，他就觉得特别的受，当然他也有痒的成分，痛啊这种，实际上就是反映心下面的胃，咳则肋下痛，缺盆，肋下肋骨，而且缺盆这个位置的锁骨上面这个坡啊，这个缺盆这个受牵拉的。29，胸中有流饮，其人必短气而咳，短气嘛，或是胸水了，其肺的这个四肢力竭痛，关节都，这个可能一些比较关节。30条，夫平人食少饮多，水停心下，久成，盛者悸，短者微者短气，脉双弦者，脉偏弦者也，就这个弦重一点的，就是寒很重就是有一点弦脉的这种感觉，是饮，而且是食少饮多，吃的少，喝的多，这种情况，水停心下，心下可能就要指的胃，大概的这个气气短。好，他说后面就说了，这个病可以从哪种方法去？
那31就短气有微饮的，当从小便。32者脉浮的，其人欲自利，那么利反快，虽心下蓄坚满，此为流。或者说，就说他有拉肚子的这种情况，而且脉是开始不好摸，深处摸才摸到的这种脉，他认为的啊。那么这种流饮，还有啊，即使他有下利，就是大便稀到这个水是比较多，然后排下去之后，同时这个心下坚满的这种是不，那么这种情况，肝水肝水泻下的力重，这是下的烈药啊，烈性药，定是私自去尝啊，他这里肝大者半夏12枚，芍药5枚，甘草枳大1枚，炙就是6、4味，水2升，不取半升，去脂半升啊，这个蜜去合在里面，然后呢煎取拔河，混服到的排这个水。当然，我认为现在对一些特殊一般很难到了，但是同时也要想到有这个办法，一般这个药也很难找了啊，实话。因为我跟大学同学，他们单位进像这个特殊的个别的一些药啊，竟然还，那我也很快，我说哎，药房还都有这个药，那这个药是什么名字我就这儿说了，但是就是他们原来其实很常见的药，现在很多我们就举朱砂呀这些硫磺啊这些还用，但是我看到硫磺甚至在有的这个平台上面就有在按矿物在这种稀奇号脉是按矿物，你把它沙呀这些本按矿物思维要变一变啊。33心下有痰饮，心下嘛，刚才上面有胸胁之嘛，眩眩的意思，眩嘛就是文的一个词，当然有的可能偏目眩，有的可能偏头晕。眩，脉沉弦，他说柏林桂枝柏林4两，桂枝3，甘草2两炙。这个地方呢，柏林是一个祛痰的一个药重要的药，而且白术配合，而桂枝和甘草配合变法。温温3服，小便利。像这个方法在上面那个条甘水用这条的方法仍然是好。悬引内痛的，脉沉而弦者，石枣汤。石枣汤的甘水大几元啊，10个枣，前10的方寸10的这个药末，认为还是可以有别的办法来一定要冒这个，但其实是在监督下是冒多大风险，但是现在整体的各种因缘吧，就要用类似的35病疫当发起汗，刚才那种不出汗的皮肤的，那么大青龙汤。好，他说隔间之饮的，其人传满，心下痞满胀的那种下痞坚痞胀满的坚胀满的面色黧黑。那我这个皮肤很黑，再晒点太阳，再是吧疲劳熬夜，那么黑的感觉就是其脉沉紧，得之数十日，下之不下的办法都不，也就用了一个不防己
康，这个色黑的这种情况，其实就要考虑肾病、肝病、肝肾。上即使按照现代医学分类，是吧？他的肝病就、肾病就，刚才我但是他发病的时候，孩子也是40岁，后面就间歇性的透析器官了，支器官了。其实在这个过程中，是不是有调动它？讲了这么多，其实它一定是要基于科学本。我说的在这里还没怎么，我们现在的科学体系并不是一个所谓可证伪的原始阶段，也不是后面的所谓的范式的这个，而是更先进的80年代提出贝叶斯的科学的科学公式了，是不断修正。不管我们最开始得的结论，它就是依托着有的人说啊，这个中医的这个置信度都小于1%，就是说我们相信中医的这个程度很低，几乎就不相信，也不要紧。我们基于这个前提，不断去修正，不断的用治疗的结果说啊，不断去修正它，把这个置信度能不能提高啊？同样是西医，这个开始置信度很高，你比如说这个开始好像我们对比如说这个乳腺的癌肿瘤，开始自信度可能都很高，认为这个全切也好啊，认为它的这个手术，再加上胸大肌、胸小肌，再加上周围淋巴、周围的所谓的组织的清理，我们可以提高这个癌症的治疗的成功。但是后面发现它并没有像我们一开始说的那个，它并没有让我们的这个结果变得，比如说阑尾炎，现在切的越来越多的阑尾了，但是后面的完全是不是手术解决了，还是因为现在的抗菌各种其他其他的不是其他的这个治疗手段已经能够化解了，这些东西都要去研究的。那么既然是说，那之前我们清楚的这些数据没有胃溃疡，胃溃疡切了多少胃，在中国是吧？华大基因的那个现在应该是董事长还是董事长是吧？好像是提观点，就是可能按照临床的数据，3000万人3000万人更多被这个胃切掉了胃，但是这些人后面都证明那个胃可能大概率是不需要切的。曾经一度我们国家剖腹产占了主流，今天由于国家也意识到这个问题来管理了，就是说要控制剖宫产，那这些是什么？是不是在我们一开始的这个科学上就没有尊重修正？不断的贝叶斯公式就是不断的用结果去修正嘛，去修正你信度到底高还是低，没有去用。我们并不是嘴巴上去说科学它就科学，而是要用实际的结果去修正之前这里这样，看这里说前面的也是可以考虑用几个条文，所以大家如果读一本书，死读书，当然你完全是跳脱这个完全也看人家哪里可以吸收，哪里可以借用，那也就完，没有必要读这个，非常反感。有两派中跨领域两派，一派觉得要读一读《论语》啊，要读有的人霍金也或者杨振宁没有学霍金，他没有学英国的传统，对他搞物理科学没有妨碍。那么杨振宁他也是他不搞中国传统，他在美国学成，
样是他拿这些人来举。我想说的是，这个大概就是个人选择，要怎么选择这个根本也在中国应该说还是相对很自由，想愿意这样学就这样学咯，愿意那样学就那样学咯。但是点就是刚才说的，要用结果不断去修正，哪怕你读的就是中文书，有的人就比如说，我觉得应该，我也认可这个，要还是要多读一些外文的啊，你读了它，不断的接受新知识来修正。但是有一方观点就是，那就是垃圾，那完全只能外语的这个观点也是不对。好，木房几汤呢？这个就是木房几3，石膏是12枚，非常大的量了啊。然后是桂枝散，当然这个石膏即使这么大的量，在化学的溶解这个章节，大家应该都说是中应该它氢氧化钙加二氧化碳形成了碳酸钙。那么石膏它是硫酸钙，它这个碳酸钙、硫酸钙这一类都属于溶的物质，它在水里面的溶解非常非常少，但是它有药效，量少。然后就说，这个木房己汤木房己去石膏加茯苓芒硝这个茯苓刚才说了，是的健脾，然后芒硝呢就是大肠是吧，把水稀便了，就不会在肠子里直接因为硝的这个酸辣它是一个高渗的盐，让这个水好，这个木方己2两，桂2两，茯苓4两，硝3盒，把这个石膏给它去掉，2升去，要给它化开，温温再服，微利则愈，微微的有点腹泻。37心下有知饮的，强调了其人貌眩，戴帽状，戴一个大厚帽子是吧？而且如果是你的水湿很重，入药折泻5两，右耳尾以水2升。好，再来就是还是知饮满的厚朴大黄汤，大便走，厚朴大黄是吧？承气的这个药只有这大黄4两，厚朴8，所以5升，一个再服。像这个地方又提到了这个大黄的，个人这个后世的一家就是大黄后5分钟到10分钟煎一下，泻下的劲儿就很，我前面去煎它就不泻下了。看这个骨方哪有泻？蒸水煎成2升了，大半的水它这个药效还39知饮不得稀，利大早泻，这一类的方剂它都有用。40知饮口不可作呕的或吐水的，用小半下，小半下就是半下半斤就2到半斤。大司龙泉就古代发掘出来的这个，证明了我们东汉还是西汉主流的这个称重，就是1斤等于是240多到250克，或者就是250克。但是由于没办法进去，这会儿是吧？我们的计量的这些技术它不足以让我们完全的，但是也够了，够用了。小半下汤，半下姜一起来蒸不呕。好，下面是腹满口舌干燥的，肚子胀现在就是这种，吃咸了，但是肚子里已经喝了一肚子水，但是口干还是舌燥的那么怎么办？肠间又有水气了，这种用
房脊胶木大黄。房脊胶木就是花椒里面的黑心儿，银栗子、大黄各1两，是为捣筛为蜜蜜为丸，不通子大，先食，吃饭前日3服，止烧针的话再增加。42，隔间有水气、呕吐、原悸者，小半夏加茯苓。小半夏就刚才的小半夏汤加茯苓，剂多了一点旋变的这个剂旋的眩晕的茯苓。你看后世茯苓发展起来，茯苓安神发展后，当病人脐下悸，肚脐下面觉得悸动，腹痰涎而头眩，那么此有水也，用5。这是一系列的叶白术、茯苓、胆剂，吃这个或者就叫汤吧，吃多饮暖水，汗出的这个。其实它还有利效。14条诗曰：水病了，那么我们这个下次讲的简短一点。